哎，那样好像是我同学。你可拉倒吧，人家可是大老板，怎么能和你是同学？哎，雷子，你是不是干活累傻了呀？好好啃你的馒头去吧。真是我同学。喂，强子，你现在跟雷子还有联系吗？他现在是大老板了。是啊，你们俩当初关系那么好，现在就没联系了。毕业以后我就回家了，后来被别人骗了，现在在工地干点杂活，我也不好意思联系他。你能帮我约一下他吗？行，我帮你约一下他。哎，你别跟他说我在工地干活啊。喂，雷哥，二哥明天要请你吃饭。是吗？那太好了，明天我准时到。大壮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大壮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阿强，喂，媳妇儿，这一个月的工资我就不给你了，明天去见我同学，他是个大老板，我不想穿得太丢人，我想买套新衣服。这个衣服我要了，包起来吧。雷总，同学聚会你就穿这个啊？穿得太正式了，怕他有压力。今天你就别送我了，我打车去。走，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。王小姐，您不能进啊！王小姐，姓雷的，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说法。小刘，你先出去吧。好的，李总。我就纳闷了，像我这样的女人，要脸蛋有脸蛋，要身材有身材，追我的人从这里排到了法国，你凭什么看不上我？这些就是原因。这是什么？六年前我第一次创业失败，我妻子一天打三份工，卸货、洗碗、发传单，这种手套不知道磨破了多少双。还有这条毛巾，那一夜我发高烧，她悉心照顾我，整整一夜没合眼，第二天照样去上班。因为没钱交房租，被房东赶了出来，她陪着我睡了整整一个月的大街。这就是我们睡大街电过的报纸，我一直保存着。在我一无所有的时候，是她陪伴我走到了现在。以你现在的身份，你就不想找一个更好的吗？总会有人更好，而他就是我的最好。不错不错，我果然没看错人，这次我是谢你了。给我进去！怎么回事？这家伙是小偷！我不是小偷，我盯你好几天了，天天在这瞅什么瞅？我别着急，有什么事儿慢慢说。我想租你一天。什么？你想租雷总一天？你知道雷总一天赚多少钱吗？小刘，让他把话说完。我爸快不行了。孩子，我没事。爸，你别告诉你哥。爸，你哥呢？我哥去世很多年了，我爸一直不知道。原来这是我的工资卡，如果不够的话我再想办法。求求你去见我爸一面吧。好吧。雷总，晚上我们还有合同要签，你不能去啊。没事，来得及。爸，你看谁来了。阿明。爸。爸，您先跟我哥聊着，我去准备晚饭。让我好好看看你。我以后会经常回来看您的。雷总，你先忙吧。啊，忙完了记得等我回来吃饭。我，嗯。哥，要不你吃完饭再走吧。等一下，让爸再抱你一下。谢谢你。其实阿明已经不在很久了，我早就知道了。每次我给阿明打电话，都是阿亮偷偷躲在门后面假装阿明。我不想说出让阿亮为我担心。谢谢你让我再一次见到阿明。爸，我想你了。时光时光慢些吧。我多喜欢你啊，你还要我的。喝这么多，我们去哪儿啊？你谁呀、啊、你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你脾气别那么冲嘛，大家交个朋友嘛。你让开！哎，要不我送你回家吧？起开，我不用。哼，那你今天就别想从这儿走。你在这儿，我们喊人了。你喊吗？反正这么晚了，周围也没人。我阿豪，你在呢？我在停车场。快点快点哥。守慧，哎，你干嘛呢？我不认识这个人。我说你、哎、兄弟，你先别着急，是这么回事。
反正这么晚了，周围也没人。兄弟，作为男人，平时多抽时间陪陪女朋友，少吵架。女孩是用来疼的。准备好的衣服呢？雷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就是想来看看你。这么久不见，你怎么混成这样了？哎，你也看到了，我又晒肩膀了。雷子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林哥，我刚从外地回来。走，跟我回家。阿明，你回来了，你怎么还带了个人回来？这是我好兄弟雷子，我打算让他在咱们家暂住一段时间。嫂子好。阿明，咱们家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好了，别说了，我还是走吧。没事，雷子，你就留下吧啊。雷子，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我生意投资失败了，欠了很多钱，房子都抵出去了，我实在是没地方去了。没事，先住我这儿吧啊，钱的事我帮你解决。什么？还要在这住几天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哎，好了，别说了，去楼下买点菜啊。我不去。走吧，走吧。还有钱招待客人，欠我钱是吗？赶紧还钱，不然这房子你们就搬出去抵债。阿斌欠你们多少钱？人家利息也就40万，看你穿这样，连自己都养不起。你要帮他还利息，我们就不要了。行，说话算话，给我5分钟。